养了三只狗啊，一个叫西西，一个叫黑黑，一个叫哈哈。啊，好可爱啊。那天带它上公园去了，跑丢了，赶紧喊回来吧。喊呢，我就是西西西西西西西来呀，嘿嘿，过来啊，别跑，狗回来了，人都没了。嗯，连连，我觉得你这样的不太适合养动物，你还是继续来看咱节目吧。来吧，嗯，消消顿包袱，快乐谁做主？快乐，我做主。你俩一定得帮帮我，我今天要是招不来两位高人，我明天就被开了。哎呀，赶紧的吧，我这学校一堆事呢，这不快放假了吗？我不比你忙啊，我可是论时间收费了啊。我知道你俩忙，一会儿啊你进去就跟我们领导应付两句啊，你俩就说对这个工作不感兴趣啊，应付两句就走。啊，行行行，赶紧的吧。好好好，哎，荣总，按照您的要求啊，一个清华，一个北大。二位都介绍一下自己吧。My name is Peter， 刚从美国回来的，目前正在北大工作。我呢就比较简单一些了，我刚从 Hong Kong 坐飞机飞过来，现在在清华工作。嗯。不错，啊，是这样的，我们公司呢想招聘一位股票操盘手，不知道二位有什么想法呢？说到这个股票操盘手啊，我觉得我完全可以胜任。哎，不过这位朋友好像是清华的，想必对数字那是极其的敏感，这个工作非他莫属啊。哎，我当然可以做得来，但是您看，您是北大的。那对经济是十分的了解，所以非你莫属啊。我看二位如此的谦让啊，是不是觉得我们这个年薪30万太低了呢？那要是这样的话，我给我们老总打个电话，问问他能不能把这个年薪再往上调一调。稍等稍等，毕克招待一下。放心吧。哎，不是啊，老杨，你不有事吗？你赶紧吧。说我不着急，你先走，要不等会儿领导给骂你了。你快点，哥，咱俩这么些年同学，这个工作得给我哈。敢说同学，来，毕克，你坐下来。你记不记得上学那会儿，谁半了夜老往你脚底板上抹牙膏？哎，还有你狠呐！弄完牙膏以后，绷毕克大脚抹牙，往上直吹能风声。好嘞。哎，还有一次大夏天的，他干什么？你刚睡着的时候把你电褥给插上了，半夜热你起来是说胡话，你记不记得了？哎呀，老杨，我也没你狠，毕克。哎呀，他直接撒上2斤白砂糖，捂上2床大棉被。回头我一掀开你哈，细碎胶粘成8字地瓜。你俩行了，你俩说两句就赶紧走吧，以后走到哪走啊？哼，我不走啊，我在北大这么些年等的就是这个机会。那我更不能走了，我在清华待也不是白待的。来来来，请坐。哎呀，好消息啊，我刚才给老总打电话，他已经同意了，年薪可以涨到40万美金。哎呀，不过只能招一个人。哎，人呢？缪斯，会功夫啊？你还会功夫？一点皮毛，就这么讲吧，3-5个人进不了身，打他们青瓷溜的。我最喜欢会功夫的男人，来来来，你教我两手防风狼什么的。哎呀，一般来讲啊，小姑娘上街最容易受到攻击的就是碰到坏人，从背后一把抱住她。来，小姑娘，我给你做个示范哈。来，哎，哎呀，干什么呢？我怎么哪都有你呀？想做示范，我帮你来。哎，对对对，这样我看得仔细。哎，请坐，请坐。从背后抱住是吧？
哎，走吧你！哎，你怎么冒泪？从里头冒，你看看，一下去了你。领导，我认为最大的伤害莫过于我们生活当中那些不良的习惯。对。而我呢，略懂一些中医。你还懂中医？那当然。来，领导，把鞋给扯了，我给你把把脉去。腰不腰扁？腰不腰扁呢？第一次见人小鬼面就摸人脚么样啊？来，你先给我瞧瞧来。你先赶快把鞋给穿上吧，要观众朋友见识不了多久啊。哎呀，二位都是人才呀！依我看，以二位的实力，不出一年，年薪肯定涨到50万美金。荣总，高了。搞什么高？就以我这个文化底蕴，还不值这个价？文化底蕴。来，文化底蕴这四个字怎么写？你会吗？你甭管我会不会写，反正我的足迹是遍布北大的每个犄角旮旯。哎，这你倒说谦虚了。北大校园里多少辆自行车？班车几点发？有多少煎饼果摊？有没有你不熟的？你整啊！你这夸我不跟你整。哎，荣总啊，就那时候年轻啊，跑得也快，一跑蹭蹭的，尤其是一起步。特别感极强，哎你，你就因为有这个特点吗？朋友们，当年在北大撵过不少小毛头。哎，好像你那会儿得了个什么奖项？保安界的最高奖金锁奖。哎呀，行了，你不用说了，我看我还是找那个清华毕业的吧。来来来，来，呸！清华，你过来，你问他来。两位数以内的加减法能不能算对？哎呀，我真叫你开心了，两位数我再算不明白得了。20加20，再加个10，太简单了吧？50对不对？哎，那师傅，咱先50都包含什么？错凿你也别加他嘴啊！门票呢？你提我什么时候拿过门票？你不说胡话吗？来，我给你说两声了。哎呀，哎，我吃你！吃这样，这我吃。别说了，你全给我说漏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你看，就咱俩这个关系，这个活得给我呀。不是，李克，你别忘了，年轻时候谁欺负你，这个活赶快留给我，好不好？好了，你们仨不用讲了。我已经把这次招聘的结果写在这上面了，你们看一下吧。没看见。荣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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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荣总。葛优恩，葛优恩，光光光。说你没文化，连拼音都不会。来，我给你拼了。哥无故，那就是你，就是故你的意思啊！哎，这么说三个，应聘成功，恭喜恭喜！哎呀，哎，这下有钱了，打算怎么花？我故意得保安，天天跟他上你那错的，就找我错，我就找一帮人给咱错，好不好？不买套票。